有一人姓赵，叫做赵老六，这人身家清白，为人也老实。后来得了一个儿子，十分宠爱。三岁时，这儿子出了痘，把这夫妻俩急的，恨不得自己代替儿子受磨难。二人耗尽钱财，寻了不少名医，终于把这儿子的痘给治好了。大家好，这里是关山太保，我是主播小昭。如果喜欢我们的故事，那就订阅我们吧。接下去继续今天的故事。到了六岁时，又把这孩子送去上学，先生便给这孩子取名赵聪。谁想这孩子被父母宠爱惯了，读书不到三日就闹着回家歇息。赵聪知道父母疼爱自己十分矫情，先生见了暗自想到，这孩子太受宠，以后必定受磨难。此后这先生也不再管他。过了半年后，有人来给赵聪订娃娃亲，是一个姓殷的人家，赵老六十分欢喜，下了极厚的聘礼。此后这两家年年往来，赵老六为了这门亲事，不知耗费了多少钱财。到了14岁，因为家中娇养的缘故，赵聪勉强完成了学业，赵老六又给他请了个秀才教他读书，每年给50两作为秀才的辛苦费。谁知那赵聪是个贪杯好吃的，一年有半年不去读书，那秀才见有钱拿也不管他，每日读书喝茶十分自在。又过了1年，赵聪15岁，赵老六让他去考试博个名次。考完后，赵老六又替儿子完婚，谁知手头十分不宽裕，便去借了400两，叫了一个王三中间人，又抵了几间屋子出去，才凑齐了银子。2月后又借了60两，雇人抬花轿吹吹打打。成婚那日，赵老六十分谦卑，把殷氏迎进了门。这殷氏进门后和赵聪倒也恩爱，只有一点不好，她看不上赵老六公婆，平日又放任丈夫一味的贪吃贪玩。过了3年后，赵聪母亲病重起不来，便把家事全给了儿媳打理。起初是3个月还好，赵老六两口子吃茶吃饭都有，到了第4个月，饭菜竟十分寡淡。殷氏却道，既把家事让我管着，就不要多嘴，不然你们把这管家权拿走，我也乐得清静。殷家中没有殷家有钱，赵老六也不敢反驳儿媳，只得忍下这口气。又是半年，当初借钱的人找上门要钱，赵聪夫妻不管，赵老六没法子，又卖了几间屋子和值钱的古董。此后这赵老六的财产只剩下了6-7分薄田，赵老六的妻子哪里受得了如今的苦，见了儿媳冷淡，又吃不到好饭菜，苦挨了半个月，竟撒手去了。赵老六哭了一通后，便去寻了儿子说道，你娘如今去了，我手上也没钱，你就出钱给你娘买个好棺木吧，再挑块好坟地葬了。赵聪却不愿，回道，我哪里有钱，不要说好棺木了，就连一般的棺木我都买不起。赵老六听了落下泪来，他哭了半晌后，只得出门去棺材铺赊了一块板。赵聪见父亲如此，也有些不忍，当下便和妻子商议，拿些钱去买块便宜的棺木。殷氏却发怒，回道，你哪里有钱买棺材，老娘是没有钱的，且我没有受过你爹娘一点好处，如今要钱就来了，以后这样的事还不知有多少。赵聪见妻子发怒，瞬间软了下去，再也不敢开口。傍晚时分，赵老六抬着棺材回家，把妻子放入棺材后又哭了一通。深夜时分，儿子和儿媳也不守灵，赵老六看着这凄凉场景又落下泪来。过了头七后，棺材铺的李座头来讨钱，赵老六十分为难，便让他去问儿子要。赵聪却了一口，回道，你眼瞎了，去赊棺材的又不是我，你去问我爹要钱去。代理座头将这话告知赵老六，这赵老六又哭了起来，
李座头觉得过意不去，便让赵老六拿值钱的东西来换。听罢，赵老六便入了内室，翻出了三件冬衣和一根银筷子。李座头见他实在无钱，也只好拿了这些物件去了。两月后，那赵老六还是不死心，他找到儿子说道：我要和你娘寻块坟地，你看怎么样？谁知赵聪越发冷淡，竟半点不管，说道：去哪里寻？我看不如送到村东头烧了吧。赵老六心凉了半截，他不愿烧了妻子，又去翻箱倒柜，找出了两套衣服和一只金钗，统共当了6两银子，又拿4两银子买了地，剩下的2两银子则请了和尚做法事，雇了抬棺人把妻子下葬了。做完这事后，赵老六心里的一块大石落了地。转眼间，寒冬来临，赵老六因抵了棉衣，只得穿着一件下衣度日。谁料赵聪却连着衣服都要拿走，只给了亲爹4两银子。赵老六见儿子狠心，长叹一声：生前做了罪过，才生了这个儿子啊。叹罢，赵老六喝了一口冷水就睡下了。次日一早，当初借钱的中间人王三找上门来，赵老六心中一惊。王三见他如此，回道：赵老头，你借了银子怎么还不还？当初的60两，人家楚家要连本带利拿回去了。赵老头为难，只得将儿子不孝一事说了。听了这话，王三却立马黑脸。原来当初赵老六借钱，是王三做的担保人。若是赵老六还不上，楚家是要找王三麻烦的。赵老六也知晓这事，当下便又去寻了儿子商议。赵聪听说父亲要拿钱，直接蹦出一句：原来娶媳妇要儿子出钱，我怎么没听过这稀奇事？听了这话，赵老六欲哭无泪。此后半个月，王三隔三差五让赵老六还钱，赵老六被逼到绝境，没了法子，竟去儿子门口跪着。饶是这样，赵聪还是不理会。围观的邻居见了，纷纷指责赵聪不孝顺，那赵聪夫妻也不理会，关了门自己睡大觉。深夜时分，这夫妻俩熟睡时忽听房内有动静，因他们家中也小有资产，当下这赵聪大惊，还以为来了贼人，便摸起藏在床下的斧头，顺着房内的动静一劈，只听来人惨叫一声倒地。赵聪忙叫醒妻子道：快起来，来贼人了。说罢，赵聪又喊来了邻居。谁知有人眼尖，看了一眼竟喊道：这不是你亲爹赵老六吗？听了这话，赵聪大惊，假意哭道：实在不知是我家父亲，杀错人了啊。因有了人命官司，众人便扭着赵聪去了衙门。那时的知县姓张，是个极清廉的官，因是怕丈夫坐牢，便提前塞了钱财去。待着张知县验尸后，又问明了左右邻居，才知道这事的来龙去脉。当下判道：赵聪杀贼可饶恕，不孝却该死，只有钱财却使父亲贫穷盗窃，真乃不孝。判完后，便打了赵聪40板子，又关入了大牢。3日后，赵聪的财产全部没收，殷世赛的钱财全被退回。殷世心疼丈夫日日去送饭，谁知倒霉染上了痨瘟，不到一个月就死了。赵聪因没人送饭，也饿死在牢里。原来那些牢头和监狱的犯人都知道赵聪不孝，哪个肯给饭给他吃。此事到此也算完结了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。喜欢的话请给我点个赞，别忘了订阅和分享，谢谢你的支持。